新手小白去商 K 最容易犯的错误是什么？为什么别人去商 K 玩到声嘶力竭都不想回家，你去商 K 就只是点歌、喝酒、唱歌，枯燥乏味？分享三个入门技巧，点赞、收藏、转发给你身边想去商 K 玩却始终摸不到门路的兄弟，告诉他师傅领进门，修行在个人。一、没有对接商务经理，搜索到商 K 的地址和电话就直接过去，到店后没有具体的包厢号码，很多场所可能就不接待或者说没有包厢了。即便有商 K 愿意接待你这样的散客，你会发现真实体验跟别的渠道了解到的完全不一样。只能重复的喝酒唱歌，明明是来玩游戏场体验情绪价值的，但是呢你过去就全程吃果盘。二、花钱有计划，不想做冤大头，对比各种价格看哪家消费更划算就选择哪家，对于不同商 K 来讲同档次消费不会相差特别多，搞清楚你去商 K 的目的是什么，更在意什么，是环境高端大气上档次，还是游戏内容丰富，演员也各有所长，价格不同游戏不同，餐饮人员也高下立判，如果单纯对比价格容易影响娱乐的体验感，预算有限只是为了感受一下氛围，点酒时根本不用问演员喝什么酒，记住你是主，消费你买单，别多出不必要的钱。最后我想说的是，如果你想省下一些不必要的费用又想玩得好的话，一定要提前找好一个靠谱的商务帮你做安排。关于商 K 还有什么想要了解的，评论区留言。